这个是上次团露的团露里，然后加了这个脚架，强力磁吸的脚架哦。哦，这样就有一个小桌，放这里好了。忘记我今天要用这个，把两个拿起来，放旁边。喝啤酒了，庆功啤酒。这个是我的朋友去韩国玩回来带给我的，它有一点在冒泡泡了耶！哎呀，我等一下会不会开爆出来？你看，我有点害怕。哦，没事没事，哎 ，yes。哇！干杯！这个是就啤酒，它不是调酒。好像还有一包饼干。甜甜圈。这是 GD 的酒，哈哈，又是 GD 的酒，原味的，很漂亮吧？啊，长这个样子，很漂亮吧？对吧？这一块的嘛，歪歪，我看水平面对吗？算了，我眼睛怪怪的。啊，不是，瓶子歪掉。我以为我眼睛错了，因为我朋友说这个是他买太多了，结果空运回来，所以瓶子是歪的啦。还有一个甜甜圈的饼干，这个甜甜圈饼干他说很好吃。好啦，开箱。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哇，空运回来的碎掉了。好了，我们先不要管外貌，我们先看好不好吃。这饼干吃起来像煎饼，但它这是苹果口味吗？今天搭一个 M33的帐篷。然后里面带的比较简单一点。新东西，
日月铁工所的单位板，强力17脚架，地垫，漂亮吧？我很喜欢。很冷啊！现在12度，现在手是冻的啊。今晚上要烤肉，烤肉还可以取暖。可以吧？我嘴巴都有烟了。先烤个猪肉串。我先都帮他们剪开好了，等一下这样比较快拿。有点小心急，因为我肚子饿了。因为我刚刚跑去睡了一下，眼皮撑不住，太想睡觉了。这样有熟吧？有熟吗？这样有熟吧？可以吃吧？我吃看看。这个盐巴不够咸，加胡椒粉啊，胡椒盐，嘿，撒一遍就好。好，好吃，很可以，不太激动。呀，还有。没了，其实我还有。好喝，继续吃。牛肉串，嘿嘿，好吧。现在这个火也没有火啦，
就是温温的这样子。我只有把这个圈圈拿起来而已，我只有把圈圈拿起来，然后我就转老半天，坏掉了吗？我想说奇怪，怎么没有？好啦，你要这样我就换掉你哦。这样比较温暖一点的啦，我没有那么冷了。现在外面呢，现在11度，交换一下，换一下位置。这鸡翅还蛮漂亮的，你吃看看，这次调味刚刚好。我刚刚把帐篷那个前面给它拉下来了，然后那边关起来了，所以那个帐篷的空间变大了。我想说，因为越来越冷了啊，越来越冷。好，所以我开暖炉，然后烤地瓜。刚刚本来放了一个铁板，然后那个因为这边的地，它这边这个位置有点倾斜，所以刚刚还好人没坐在这里。就是铁板这样哗哗哗掉下来这里，哇！赶快换了那脖子，感觉好像，好像好了耶。好哦，把它移来这边。刚刚铁板有点危险，那地有点滑，溜下来，吓死我了。我觉得我好像可以把外套脱下来，让帐篷空间变不大了。我连桌子都搬进来了。这个黑黑的把它起来了，可以耶。烧焦的那一块，哇，冒烟的地瓜，哎呦，我要吃喽。好甜哦。地瓜配啤酒的。咪咪来，快点，来，这里很温暖，快点，有暖炉啊，快点啊，来，咪咪，咪咪，来，快点，来，你今天就睡在这里好不好？来这里睡觉，快点，这里很温暖啊，你来这里睡，快点，来这里，来这里睡。这里啊，快点啊！咪咪来啦！你害怕？我觉得他今天应该会睡在这里。好，你睡这里，好不好？咪咪呢？咪咪，咪咪，你来了啊！咪咪，咪咪来，快点！咪咪，你去这里。咪咪又走了，咪咪很温暖，对不对？进来，快点。他走掉了。
早上来去上个厕所。营区这里有一只猫哦，昨天晚上它有来，但是我以为它会来这里睡觉取暖，因为昨天晚上真的很冷。咪，那你昨天怎么没有来？啊？你昨天后来为什么跑掉了？你去睡哪里？来，摸摸，摸摸，好，摸摸。好，摸摸，好，走，我要去上厕所，走。这2间是淋浴，然后厕所。淋浴。这里的冰箱很大台哦，然后还有制冰机。因为营主说，之前这里本来经营餐厅，现在经营露营区就没有经营餐厅了。这冰箱超大的啊！现在很热，我暖炉还开着，因为我想要暖炉帮我。昨天还有一个地瓜，我先把今天早上也弄好了，但是我需要加热一下。哎，还是不要加热也很好吃，我加热一下下好了。我先吃水果，喝雪碧。啊，好赞哦！好像可以了。看看。哦，黄色的地瓜，好吃好吃。Later on in the night, when the crowds have gone, we could talk under moonlight till dawn. We could stay to watch the sunrise, cancel all our plans.